啊？我们要闲聊，已经30秒了，不用再闲聊了，要开始了。好吧，好，要开始喽。好，哇，今天天气非常的好哎，对啊，张轩哥，今天天气好。是啊，来到我们这边哪边啊？还没有开始嘞。哦，不是开始了啦？不是吧？还没开始吧？开始了吧？谁开始了吗？直播开始了吗？开始啊！应该很多线上的朋友在等待我们啊。那线上的朋友听到我们的声音吗？应该有吧？有听到我们声音吗？那我们跟线上打招呼吧，帮我们按个爱心，按个赞哦！感谢！哇，今天好开心，我们来到位于台中的后里陈耀重机械企业有限公司。我们非常感谢我们的主人，我们的最敬爱的阿华哥，跟大家打个招呼吧，阿华哥。不要紧，阿华哥在线上跟我们打招呼。哇，非常感谢阿华哥，阿华哥赞，阿华哥太棒了。给大家自我介绍一下，我是来自宏盛建机的张勋，我是台湾建机的张伟。张伟，今天天气这么好，我们来出去走走吧。好啊，走。哇！哎呀，怎么地上有这么多东西啊？太危险了吧！在路上有这个东西太危险了。怎么办呢？啊，来啊，张伟，我们出力吧，把它搬走。来，用力！1、2、3，呀！1、2、3，呀！哦，你到底有没有出力呀？哎呀，东勋哥是你没吃饭吧？啊，好了，早餐吃太少了，都没有力气搬，怎么办？怎么办？这放在路中间真的太危险了。对啊。移开！张伟那边有怪手。啊，我来！等，你会开吗？哎，小意思啊！真的，你真的会开吗？小意思啊，没关系。哎呦，搞了老半天也都不会动，搞了半天了。怎么办？好了，你这个伪司机下来吧。好了，我看你这个伪司机真的不行啊，这样不行，我们要请出真正的老司机。我们欢迎我们的小林师傅，耶！找小林师傅会为我们示范用我们的固定斗夹。我们这是3爪2爪式的固定斗夹，单油压缸几筒设计，夹取力道非常的强，本体非常的坚固。各位看，这样子来搬移物品是不是比我们刚刚轻松又简单多了呢？是啊，节省人力、时间、成本，哇，太棒了！对，哇，我们在这个时代呢，追求效率的时代，就是要用我们的配件来取代我们的人力，这样做起事来是不是什么事情都变很轻松了？哇，是啊，哇，好棒的产品！完全不用出什么力呀，看轻轻松松的，比我们刚刚是不是啊练了老半天了？是啊，汗流浃背的也搞不定了。太棒了！哇，才一眨眼，哇，就已经清空了呢。对啊，而且你看，我们的固定斗夹在夹取物品的时候是非常的稳定呢。稳定可靠啊！哇，好棒的产品啊！好极了，哇！非常的轻松。那我们接下来呢，要为大家稍微说明一下我们的固定斗夹。张伟，你知道这个固定斗夹是来自哪个国家的呢？是来自哪个国家呢？是我们大韩民国。对，这个是第一品牌。这个是来自于韩国第一品牌大韩的固定斗夹。各位可以看得到，这边有它的标签，大韩的标签在上面。对。那整个从机体的外观，我们来看一下它的机体的外观的设计，有做了非常多的补强，哇，所以结构是不是非常的坚固呢？对啊，看起来好厚实，好可靠啊！好，虽然它是单油压缸几筒的设计呢，但是它的油压缸几筒是比较大的，所以它出力非常大。原来如此啊！对，那另外呢，你看它有这边很多耐磨板的设计，这个耐磨板的设计都是用合金钢的哦。哇，原来如此啊！对呀，所以它在夹取物品的时候会更加的稳定哦。那一定是很坚固耐用的。对，好，那固定斗夹还有什么好处呢？张伟，你知道吗？
还有什么好处啊？因为我们的固定斗夹的安装呢，其实是非常的简易呢。它的单臂夹的部分呢，跟我们的挖斗部分是一体的，所以今天呢，你即使是这一台怪手要换到另外一台怪手使用也可以哦。哇，这么方便！对，真是太棒了。对，这是不是很方便啦？对，太棒了。那我们非常谢谢我们的小林师傅为我们做示范啊，这是我们的大韩的固定斗夹，谢谢。哎呀，哇！是张伟怎么办？有一只电线杆没弄到，怎么办呢？在原地把它处理掉就好了。对啊，如果有的时候呢，你不想把东西搬移或载走的话呢，轻运走的话呢，有时候想要在现场做一些处理，那我们就可以在现场做处理。那我们来试看看吧，看我的无影脚。你看，大力金刚掌。好打哎呀，看来我们还是不行啊。对啊，能力还是不行的。这个时候呢，我们还是要请我们的专业的来帮我们解决我们的问题。对，等一下，有请我们的小林师傅。破碎剪呢，也有俗名叫做小歌姬哦。小林师傅现在用的呢是一个40的怪手，再加上我们的液压配件，这个是破碎剪的部分。哇，这么强的力道，哇，太惊人了，太惊人了！哇，不要小看它，它虽然看起来小小的一只呢，可是它的咬合力道有30吨哦。哇，那真是力大无穷啊！对，它是小力士哦。哇，还可以转啊！对它这个如果你有角度的方面的要求呢，它可以做角度的旋转哦。哇，这么便利！这样有没有？哇，东西是不是马上就被咬碎啦？真是太棒的设计哇！你看，哇，轻而易举呢。对啊，有没有比我们大力金刚掌还厉害啊？当然是啊。对啊，我看你刚刚的也不是无影脚，应该是香港脚吧？被你发现了，太糟糕了哇！OK， 我们谢谢我们小林师傅为我们做的破碎剪的示范。哇，碎到不行啦！哇，跟脆皮酥一样，一捏就碎了。OK 所以太棒了。破碎剪呢，它的好处呢就在于说，它可以把东西呢做得非常好的咬合，然后把它咬碎。所以呢，不管是在做拆除或者是说我们在一些大型的混凝土物件想要做咬碎的动作呢，都可以用我们的破碎剪哦。赵勋哥，我有个问题。什么问题？破碎机跟破碎剪有什么不一样？只有一个字不一样。原来如此。不是啊，不是这样子的。破碎机跟破碎剪呢，虽然只有一个字的差异呢，但是其实大家可以在现场很清楚的可以看得到，我们的破碎剪在工作的时候呢是非常的安静，有没有？原来如此，哇，刚刚都没有什么声音呢。对呀，就完成了那么艰难的工作。对啊，那有的时候呢，我们在路上呢会看到一些破碎机在作业。各位会不会觉得破碎机作业的时候，你会感觉到声音是不是很大呢？对呀，都是哒哒哒哒哒哒，另外还会震动，对不对？对，现场会感到非常明显的震动跟噪音。那因为它的非常的破碎剪非常的静音呢，所以它很适合在一些像都市区人口密集的地方住了非常多的住户的地方，譬如说甚至是一些学校呢，还有一些医院旁边，当有工地的时候，你要运作的时候。它会对噪音有非常高的要求。哇，太棒了！所以这个时候呢，我们就可以使用像破碎剪这样的一个机具呢，来进行我们的拆除的工作。哇，原来如此。对。这是破碎剪最大的好处呢，就是在它。另外呢，另外来说呢，它的工作效率其实跟破碎机来比较的话，其实完全也不会输破碎机哦。是啊。对。才一转眼的时间，哇，都已经粉碎成这样了。所以呢，它就是一个安静在默默的在工作中就完成了所有的工作，而且又可靠耐用，哇，太棒了！来自于韩国的 Everdyne， 属于现代集团之下的 Everdyne。
那它也是韩国现在来讲可以说是第一品牌哦。是的，没错。对。哎，我再考考你啊，张伟，你有看到这边有一个贴纸，知道这个贴纸是什么吗？哇，这么热的天气，就是哈根达斯。哇，不是哈根达斯，是哈达斯啊，哈达斯。啊。目前来讲，可以说是世界第一品牌合金钢的部分。哇，顶级工艺啊！对呀、那只有用哈达斯的合金钢才有办法贴上这个哈达斯的贴纸哦。哇，原来如此。所以呢，我们可以看到我们整个在刀刃的部分，这个部分黑色的部分全部都是用哈达斯哦。哇，太棒了！对，因为合金钢的部分呢，所以基本上来讲，我们可以说它是非常非常的坚固又耐用。啊，它虽然是单几筒的设计，但是它的几筒的设计也是比较粗壮的，非常的粗壮哎。对，非常非常粗壮，所以它的咬合力道呢是非常非常的强的。另外一个特性呢，就是说虽然它没有油压旋盘，但是它可以自由的旋转，就我们刚才讲的。对啊，轻而易举，哇，对，轻轻松松。尤其是在做室内拆除的时候呢，有时候我们要这个方向或者这个方向，基本上来讲，它的角度都不会有问题。太便利了，太便利了，对，这太棒了。OK， 国大韩的固定斗夹，第二个也是来自韩国 Everday 的破碎剪。好，最后一样呢，我们要为大家介绍一个非常非常特别的配件。是什么呢？这个配件呢是来自于意大利的 GF 的割草机。哇！来，张伟问你哦。是啊。平常呢，你都怎么剪你的头发啊？当然去给它 set 一下，轻松一下了。啊，对嘛。头发有点长了。哎，那我现在要为你介绍这个配件，超级厉害的。哇，它可以剪头发吗？它虽然是割草机，但是可以来剪头发。哇，真的吗？对，剪完头发之后，它还可以来吹头发。真的吗？那我们来看一看我们的。好，我们来请我们的小林师傅来把我们的割草机介绍给大家。我们这个割草机呢，它的品牌是来自于意大利的 GF。GF 是一家专门在生产这个配件的一个厂商，来自意大利的工艺产品。各位可以看到它有非常非常多的斧头式的刀片。OK， 整个滚轴的部分转动，非常非常的利用离心力的方式把刀头转出去。有没有感到风力啊？是不是可以吹头发？哇！有没有头发干了没？对，很棒，好不好 ？OK， 我们稍微降低一下我们的割草机，让大家可以看到本体的部分。张伟，我们来看一下，有没有觉得它的本体的设计，有什么不一样吗？好厚实啊！对，那这是什么作用呢？第一个我们可以看到我们的割草机的部分，第一个它的结构的部分，钢板都用的非常非常的厚实。哇，真的是非常粗壮。对，你看整个做工是不是很漂亮啊？是啊，这个就是意大利的顶级工艺。对，所以第一个除了它本身的结构非常非常的坚固之外呢，其实它还做了非常非常多的安全的防护哦。像这个，噔噔噔噔噔噔，链条，干嘛用的呢？这个就可以当我们在工作的时候，如果有一些小石头或者什么被打上来的时候，可以用这个链条做保护。很近就对了。对，这个就不会伤到我们的旁边的人。第二道安全防护，你可以看后面，这边有个橡皮块的部分。是很多人呢，基本上来讲，在安全的防护的部分都没有像我们做的这么好哦。那我们这个侧板的部分呢，这个部分也都有做一个非常强的一个补强，非常的厚实。OK， 可以看得到它是一个斧头式的，我们讲的斧头式的刀片。这个斧头式的刀片呢，基本上来讲，一致性的刀片会比较，你知道有什么不一样吗？有什么不一样呢？它在主要处理甚至草当然是不会有问题的对不对？那其实还有一些像小树枝的部分，3公分、5公分的树枝，它也都打得断的哦。哇，真的吗？对。所以不仅是割草，还可以吃树。对，所以它也可以吃树哦。那你看它的刀片的部分是不是活动的？对啊，对啊。这个作用呢，就是在于是说呢，它不是做固定的，那它在工作的时候呢，即使是打到或者是打到一些障碍物的时候呢，它不会因为这个造成我们的滚轴，然后影响到我们的油压马达哦。这是一个很好的保护机制，非常对。另外，我们还有这个滚轮的设计，主要是当它过去的时候，可以把一些草或者什么都直接把它压平了。
哇，这么方便，这么便利，哇！来，那最后呢，再跟大家说明一个我们割草机一个非常非常好的一个设计呢，也是在我们的上座的部分。它是活动的，对。那活动的好处呢，在于是说，当它贴着地形的时候，它有一点像是在我们做所谓的 flopping 的部分，就是可以贴着地皮的，根据地皮的高度再做一个调整。对，这个部分呢，也会大大的增加我们的机器的耐用性，减少我们的刀片的磨损哦。如果呢，各位啊，对于我们的产品呢，后续有什么想要了解的地方呢，我们到时候会留下我们的联络方式，或者你在线上呢都可以直接提问哦。我们有专业的团队帮您做最专业的评估。我们鸿盛建机跟台湾建机呢，是我们在台湾来讲可以说是专业的配件供应商，我们有提供相当多的液压配件的产品。对，除了配件的需求都可以。除了各位在现场看到的这几样之外呢，像我们一般的破碎机产品，像破碎机、钢牙、剪刀、多功能剪刀、我们的旋转夹、我们的换斗器这些液压配件我们都有提供。另外，我们还有像西美斯，我们有抛除机、抛除头、粉碎斗、筛分斗的部分。哇，那产品线非常的完善呢。对 ，GF 的部分呢也有割草机、混凝土搅拌斗，还有我们的所谓的钻孔机，对吧？所以各位呢，如果只要有产品上的任何的需要或者想要了解的地方，都可以跟我们的业务或者是我们留下我们的联络方式，欢迎跟大家跟我们联系。是的 ，OK， 我们是建设机具的好朋友、好帮手。对，说真的，草真的很麻烦哦。这个现在台湾规定草又不能烧。是啊，那基本上割完之后呢，2-3个月又要再割一次。是啊，割了又长了又割。对。那你知道我们的割草机一台割草机可以抵几个工人吗？哇，我不知道哎。如果是我们的怪手，像这个50级的，我们讲50级的割草机呢，50级的割草机呢，基本上来讲，它可以取代4个割草工人哦。哇，这么的方便，对，然后节省金钱时间，哇，没错，太棒了。跟你讲啊，1个小时，它可以割500平方米的草哦。哇，那处理速度太好了吧？对，所以可以说呢，如果有了割草机之后呢，它可以取代大量的人力，然后增加我们工作的效率哦。哇，那真的太棒了呢。另外我还可以给你介绍我们的固定斗夹。好啊，固定斗夹，那我们固定斗夹有什么特色呢？之前我有一个客人啊，他要去做那个河床，你知道现在河床很多有那个生态工法，都要叠石头，有没有？你有看过人家叠石头吗？有啊，他叠传统的，好像挖斗的。传统都要用挖斗嘛，这样子磕。对啊。瞧了老半天，对不对？是啊。对啊。我看他花好多时间啊。真的花了很多时间。很多司机大哥都在抱怨这件事呢。对啊，这是一个很辛苦的工作啊。我曾经有一个客人呢，他是120的怪手，他就跟我买了一个固定斗夹。你知道他1个星期夹了多少颗石头吗？应该没几颗吧。就是慢慢用。对啊，以前真的是慢慢用的。对啊。他1个星期7天。夹了7000颗石头，哇！你1天1000颗哎，没错，太令人惊讶了吧？真的所以有的时候呢，这个就是我们的配件的它的好用的地方。说真的，固定斗夹一个配件单价来讲并不是特别的高，可是它的工作效率可以大大的提升大家的工作效率哦。哇，对不对？另外像我们的破碎剪啊，对啊，我们现代集团的 Everdyne， 对。因为大家要知道说，像现在我们的很多的工地啊，在工作的时候啊，只要有那个噪音，他做的时候呢，你说哒，对呀，哇，这非常的恼人啊，非常的恼人，就非常的，尤其是现在很多地方对噪音的要求实在是，会非常严格，所以如果你有一台是完全可以静音的产品，基本可以来说，你在这个部分就可以避免你在工作上的一些困扰了。哇，那真是太棒了。对。当然除了破碎剪之外呢，我们像一些静音的产品，像是钢牙，其实钢牙也算是一个静音的产品。
也算是比较安静的产品，或者说像我们的多功能剪的部分也可以说是比较安静的一个产品。对，是我们得力的帮手。对啊，所以如果有一台破碎剪，那我们在市区工作的时候，在一些对声音要求很高的地方很严谨的地方，在工作的时候就可以考虑用这样的产品来取代现在的破碎机哦。是啊，这是非常不错呢，哇，真的太棒了。有没有心动啊？有啊，哇，我好想就是马上买一台啊，叫爸爸买给你。员工价啊。对啊，好 ，OK。来继续讲。好，好。如果像我们破碎剪剪完的废料的部分呢，如果要再处理怎么办？对啊，怎么办呢，赵轩哥？对啊，如果说像我们现场啊，有些在我们拆除下来的一些建筑废弃物啊，哇，对啊，这怎么办啊？怎么办啊？好难处理啊！现在要清运，你知道很贵的。对啊。可是不清运又不行。对啊。然后如果你没有符合他的要求呢，有时候还会被开罚单。那么该怎么办？这个时候呢，我们可以推荐大家考虑一下用我们的 Siemens 的粉碎斗。哇，太棒了！那粉碎斗是怎么用的呢？粉碎斗呢，顾名思义呢，它的作用就是把我们比较大的，像是一些混凝土块啊、砖块啊、瓦片啊等等这些比较大的物件呢，当你进到粉碎者之后，它可以把它破碎成4公分到7公分的比较细小的。哇，原地就破碎了。对。哇，那太棒了，那就不用省下之后的。对，你可以省下大笔的清运的费用哦。哇。那有些料呢，甚至可以就地就做回填的一个动作。哇，原来如此，原来如此。如果你还需要，太棒了。如果你还要再做更细的分类的话呢，你可以考虑用3分斗。哇，还有3分斗？对。那么我还有一个问题，3分斗跟破碎斗有什么不一样呢？这个要回答，因为你智商不是特别的高，我要简单的讲一下。简单的讲呢，我们的粉碎斗呢，就是把东西呢从大变成小。哇，这样子哇！通过粉碎斗之后，大的东西就变成小的东西。原来如此。那3分斗呢，它是把大的东西跟小东西做分离。原来如此啊！哇，了解了。所以通过粉碎斗之后，不太高的人都已经了解。对，通过3分斗之后呢，留下来的东西就是比较细小的东西，然后那些比较大的东西就可以再倒到别的地方去了。这样了解了吗？了解了。简单吧？好简单啊！了解哦。OK。那我们的张伟同学还有什么问题吗？哇，今天有没有长知识啊？哇，真的长了很多知识呢。对啊，获益良多。那相信各位像线上的朋友，应该也是收获良多吧？对啊。对啊，有没有什么问题要提问呢？对啊。其实呢，我们一个怪手呢，它的如果只是一个配挖斗的话呢，它就是一个很简单的工作，就是挖土。它就只能做挖土的动作。但是呢，如果我们一台怪手呢，加了很多的配件之后，它是不是就可以做更多的工作？哇，那是非常方便的。换了各个配件，哇，那就变得不一样的东西。对。然后应用到不一样的产品，哇，不一样产品面，哇。没错。真是太好了，太棒了。对，尤其是在现在这个时代啊，人力是不是越来越困难了？是啊，有时候工人真的很难找，对不对？对呀，现在工人。对啊，前一阵子听说台积电要盖厂房都找不到工人那所以呢，就是用我们机械设备取代人力。对，如果你今天的挖土机呢，如果只有单一的用途，如果只是挖土，那其实是不是有点可惜？对啊，如果你又可以做挖土的动作，又可以做破碎的动作，还可以做扫地、割草、扫地。对啊，那是不是一机就有多用途？那你是不是可以大大的发挥你的怪手的效用了？哇，是啊，太方便了。其实我们公司呢，鸿盛建机跟台湾建机呢，其实有跟非常非常多的好朋友一起来合作，
所以呢，像我们今天是在台中的后里啊，实际上呢，我们从北到南呢，台北、桃园、台中、彰化、云林、高雄、屏东都有我们的合作厂商，所以我们的后勤服务的部分是非常的完整、完善的。鸿盛建机、台湾建机是非常可靠的团队。对，我们提供最坚实的后勤的服务，还有非常完整的一个经销的网络来服务大家。对，所以你不用担心说你今天买了一个配件呢，都没有人服务到你们，因为我们的所有的产品呢，基本上都来1年的产品保护。那我们今天的直播活动就到这边啦，就先到这里结束喽。谢谢大家的观看，谢谢。对，请按赞吗？对啊，大家按赞跟分享哦。如果觉得我们今天的主持活动还可以的话呢，就帮我们按赞哦，爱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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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哦，好，感谢，谢谢，拜拜，拜。